来，你来听，听到了吧？今天我来告诉大家，通过异响来判断发动机故障。发动机敲缸异响，发动机皮带异响，机油泵异响，3通4尾阀异响，活塞销断裂异响，平衡轴异响，电子节温器异响，发动机轴瓦异响，发动机气门异响。怎么样，都记住了吗？关注我，每天学点切知识。